我住这儿，他住住那。冯小刚住那边。对，他住在分口子楼啊，口子，你明白这意思吗？口，这楼是这样，中间一大天井啊。他那个媳妇儿呢，好像就是人民医院，比我们大多了，人民医院的护士。徐帆。不是，那徐帆是后来的。对，后来他离婚，跟他搞对象时候，他这还没离婚呢，孩子不还有？你说这是93年、九几年的事儿？对对对，对吧？他跟那个。写书那哥们叫王朔，王朔那个就典型的像我们这种，对，咱跟人我跟人没法比啊，就是那会儿他那叫京侃，哎，侃爷，对对对，跟那人那侃，就是北京人啊，说话都是那方式，冷幽默。但我很喜欢王朔那种方式，他的幽默你应该知道，他那个是聪明人的幽默，对，没智商的人你听不懂，听不懂，对吧？是，你得有点脑子人，还得有点文化。他说的那个啊，你才能笑。他的书几本我也看过，对，整个那什么《我是你爸爸》或者玩玩主的啊，什么的啊，对对对，因为都是那个时代都是受王朔影响，都是那时代60、70年代我经历过，这儿就是夏天啊是游泳，冬天的时候野冰。对，滑冰嘛，对对对，那时候就只能滑冰，那时候也没什么游玩的。对对对对，没有什么可娱乐的。就没得玩儿，对，男孩子就是这个，对，女的呢，就是后来又是跳舞了，对，我这岁数也可以，哎，都是一那时候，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大哥，对对对对对，一都是这个嘛，对，这个叫什么舞蹈？霹雳舞，霹雳啊，对，啊，霹雳舞，对，一声欢声照亮我自己，哎，对对对，这我在《血色浪漫》里面看过，对啊，知道这个嘛，就是我那年，现在60了，对，看这会儿我要，这您看您看一来就直接来了。那会儿那个冰河时代那曲子我不知道你知道吧？我这里有，有机会再弄一个。你说这个，有这个曲子的时候能有这感觉。对，大哥，那个还有一个当时提到一个人哈，小混蛋，真的有这个人吗？有这个人，但是后来就是被就相当于神话了，不是？有就是他死的时候有好多说法，但是我经历的说啊，北京再往那边都有一个动物园，那有一高亮桥。对。他啊，这人得的人特多，说是让30多人，你想给挨30多刀，那，咱想象不可能。你想30多人扎一根，对吧？那互相都得受伤。对啊，就是对，他就咱那就只能想什么，人家谁恨他呗？这过两天两刀，过两天两刀，对，那都已经死了，对吧？对，他都也就是为了解恨啊。就是把这个人其实没那么厉害，对啊，您见过这个人吗？我没见过，没见过。那个时候您应该很小吧？对，那会儿对我7、8岁。对，但是这个人是北京坏蛋界里很有名，很有名的。你看我们的外地人都知道。对对对，他是相当有名。其实啊，大概率70%-80%都是你说的从我媒体知道的。嗯，他不是说像我这生活经历当中。对，您是经历过那个年代的。对对对，是这样知道或者听说这人的。你好多都是因为现在你知道传媒发达。是，特别喜欢听那个年代的故事，不知道您听完以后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大家点赞留言。